要输入密码才能开的冰箱。各位观众有没有看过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坤舅爸。我们今天要来开箱一间3房，刚入住3个月。那我们直接带观众来看一下。我有钥匙，可以直接进去。Let's go。因为屋主比较保密，屋主没有入境。好，那我们进来这边就是一个开放式的玄关。我们请嘉恩来讲一下，当时你为什么会这样子设计？还是设计师建议的？设计师建议的。哦，所以就是这边下面是鞋柜，对。然后这边是让你那时候就说你这边要摆东西，就是摆一些装饰品这样子。那你那时候这边怎么没有设计灯啊？然后想说应该也没有要放什么漂亮的饰品啊，干嘛就简单的放一下自己喜欢的东西，所以就没有想说这边要设计灯，对不对？对。好。然后上面大概就是一个收纳的空间。这个是自己再另外买的。对，自己再另外放。所以你会 DIY 一些东西就对了。就可能就是因为要迎合一些收纳这样子。我现在发现，所以你这个都不是木工，都是那个系统家具。对。全部我们全室都系统家具。对。然后再来的话，这个也是收纳空间。不是，它是石墙，它是柱子。这是柱子。对。所以把它包起来就对了。对。不过这个应该就是木工了。对，它等于就是贴皮而已。这个贴皮，然后找一个跟我们的系统柜的颜色很像。对。所以它是不太一样的。所以这边都是梁柱，哇，对，它是主梁，所以没有办法动它。然后再来的话，这边电视，所以你这边都有设计什么收纳空间吗？就是开放式而已。对，开放式。想投资、想周转、想创业，没有资金吗？只要你有房，帮您化不可能为可能。2胎房贷最高可贷500万，上市公司拨款，保障您的权益，组好贷满足您的期待。再来就是这个冰箱有一个特点，刚刚你说这个冰箱怎么样？有密码锁。有密码，要输入密码才能开的冰箱。各位观众有没有看过？其实它不是密码啦，它是净水器，对不对？对，净水器。可以帮我们介绍一下吗？这个净水器的是有什么功用？因为它是顺热的，所以它其实是可以依照你要喝的，你要设定你要几度。对，你可能要60度。然后或是然后你想要喝多少水，对，那你就可以去吸数也可以哦。对，吸数也可以，然后它就自己流出来，它就会自己出水。我刚刚没有按到，好特别哦。观众不用问我这是什么牌，我们没有业配，只是很好奇。所以它的过滤器在下面，对，水出来了，所以直接就可以开喝就对了。对，它是直接就可以喝，然后它就是可以。你要设定泡面，对，就有90度，它最高就是90度。哦，它可以直接，它可以设定到100度，但是出来的水大概是90度，直接可以泡面，对，是可以。哦，还不错。然后再来我们看一下，因为我们的厨房是开放式，我们这边算是小3房，所以当时建商的那个厨房它就是开放式的，对，不是打掉的，你没有打掉，没有。就是你现在看到的厨房用品的一些收纳的东西，都是建商当时付。这个应该不是吧？也是，只是你贴皮。没有，建商本身就这个完全就是这个颜色。对，刚好就是这个颜色。所以你难怪你系统家具会挑大概的颜色。对，就等于就是刚好。所以还特地挑就对，建商是用这一种颜色的厨具，然后这个也是。有收纳空间，那这个是有什么功能？只有烘碗。对，它是镜面诶，可以照镜子，漂亮的。然后再来，这个应该就是你自己装的。对，因为这样子洗那个水槽比较方便。你可以帮我们展示一下吗？有什么好用的功能？那你如果说当时如果没有这个的话，你要洗这边就其实还蛮不方便的。它可以有角度。然后它还可以，对，它还可以就是改变，对，花洒这样子，然后去调水量，还算是这样。你要洗这个会比较方便。对。我们直接先来看那个阳台好了。所以这个是你的洗衣机的衣服。对，洗衣机跟烘衣机，对。所以为什么要装这样子？对，其实青埔是一个很潮湿的地方，
风很大，风大又很潮湿，又湿。像现在下雨天，雨都会喷进来。对，基本上要晒衣服不是那么容易的事情。这边已经是湿的了耶。对，所以就是当时就想说，冬天大概就衣服都不太会干，所以还是要买个烘衣机。那你这样会不会觉得麻烦？每次洗衣服这个都要拉起来？可是因为西晒的关系啊，哦，就放外面，怕那个就是晒坏。对，电器容易受损。那你觉得这个好用吗？晒衣架？因为风太大了，没什么在用。对，衣服会吹出去。对。我们来看这个一下这个窗帘，所以这个窗帘你觉得它的隔光效果好吗？我是可以接受，但是其实它没有办法到全暗。如果说很注重就是那个避光的话，可能会觉得还是会有透光的问题啊。就是可能这边还是会有一层白白的光。对，然后侧边其实都还是有余光会跑进来。好，所以这个设计，觉得如果是你下次，你可能就不一定会用这种窗帘。还是会，因为它不用洗。哦，还是有它的优点啊。对，防灰尘、防那个尘螨啊。也不太会去像布一样会吸味道，尤其是我们会煮饭啊，那布的话就怕会吸味道。然后再来就是我们的餐桌，所以这个当时是你的 idea 哦，还是设计师给你的？设计师建议的。所以这个是这个可以收起来吗？不行，它最短就是这样子。哦，它可以拉长，但它可以拉长，它可以向外拉。我要怎么拉？就往后，你往后就抬起来，往后，对，就可以拉了。最长可以到？最长你可以再拉。我很怕掉下来，它不会掉下来，它不会掉下来，它会卡住。最长到这里。对，最长。那如果说真的比较多人的要一起吃饭的话，这样就可以坐大概6个人，差不多。包含这人这边再坐一个就7个人。对。哦，这还蛮方便，只是说它不能收起来，它就推到刚才那个地方是最短的地方。对。OK， 这个感觉还不错，感觉你都在这边办公比较多，吃饭。对，大部分的话，我基本上的活动大概都在这里吃饭啊。有的时候拿一台笔电，这里也可以，因为你插头就做很多，对，就可以在这边做事情。好，然后电器的家都有设计到。对，然后再来的话，这个是当时设计的还是你自己买的？我自己在买收纳盒贴上去的。外面有卖这一种，就对了。对。然后用粘的。对。粘上去，现在都很多那种无痕的胶的收纳盒，这样好像蛮方便的。有时候你要放一些东西，小东西可以放那边。然后，我发现你这边没有茶几，因为觉得空间有点小，然后我的主要活动范围其实离厨房是很近了。对，我要吃东西要干嘛？基本上我就是在刚刚的餐桌上。对，然后有一个就是可以，如果说我真的要坐在那边，看个电视啊，吃东西的话，我可以拿这个来用。对，我就把东西放在这边。对，就高度是可以，高度是可以的。然后地毯你不会觉得用白色很容易脏吗？可是觉得颜色舒服漂亮，有的时候。现在是都还没脏，还 OK。我们现在往私领域的部分，这边有个走道。左边就是我们的公用厕所，它是干湿分离的，对，算还不错。然后，我有发现它这边有附一个暖风机给你们，因为厕所都没有对外窗，对，比较不容易干啊，所以有这个会比较好干。这个是你在晒衣服的，对啊，就是挂浴巾啊。真的，如果外面你没挂，就挂这边，然后开这个，对，让它赶快干。干湿分离的洗手槽这边有，干湿分离。OK， 然后再来我们的右手边就是我们的算是你现在的书房，对不对？对，准备当工作室了，但是都还没有把东西拿进来。所以这边也是有系统家具。对。哇，它这个桌面就做的比较深哎。对，它是上面就是当书柜用，然后下面其实我现在都放一些东西，它当时设计是可以放行李箱。对，你刚才行李箱直接就可以放。对，行李箱可以直接放进去啊，比较大型的东西或者是放这里就是可能像除湿机这一类的，如果要推进去也是可以。那你这边平面要做那么大，你那时候有什么用途？我要烫布的。你那时候想好你是要烫？对，因为我这边会放裁缝机。所以难怪我小时候怎么设计那么深，你要烫布用的，就对，然后这边还做插头，对，那边就刚好有个插头，所以那时候都想到了。对，这边也是，这个就是是把它设计成一个，应该是要当做衣柜啦。对，到时候应该就是季节在交替的时候可以放。然后我们再往前走，直走到底是我们的另外一间客房。不过这间完全就只有做天花板，
对，跟窗帘。对啊，因为当还没有想好，觉得未来可能还会有其他的用途，所以就没有目前就多做摆一个设计这样子。可能如果真的有朋友来，可以先对，做如果有客人朋友来，就铺床垫。所以这一间的采光是目前全市里面采光最好的。对，哦，2片玻璃。不过那一片玻璃有一点缺点，就是没办法洗，有点不能可惜。打开。哎，对，它不能打开。对，然后没有办法开。只是多一个光线。嗯，好，那我们再来最后一个私领域，就是我们的主卧室。主卧室刚才看了一下，蛮特别的，就是我们的冷气啊，原本是要装分离式冷气。那设计师怎么跟你建议？因为我们床头上面有一个梁啊，那如果梁是在梁的话，刚好是在我床头的正上方。这里对，很粗，对，非常粗。哦，那就是然后再加上有那个就是洒水系统，其实如果整个包起来的话很低，天花板就很低，就到这个地步了。对，再装一个冷气的话，其实太低，反正那个风吹下来人会不舒服。你再装可能只能装那里，对，或装这里。对，那床头那边不太适合直接吹头。而且你如果再装，等于是跟梁的意思一样，要东西压到你的头了。对，没错。对，所以设计师就建议做吊顶式的，藏在里面。对，哦，它的那个室内机藏在里面，没错。然后把所有的风从这边，2个孔而已，对不对？对，2个孔，从2个孔进来。那到时候维修会不会麻烦？就是要请专人来清洗。你可能要自己或维修的时候就要请人家来弄这里。对，就是它那个是维修口。然后这边也是全部都系统柜，是可以开吗？可以啊，但有点乱。哦，都是衣服啦，还好啦。然后我看一下这边。这边有个镜子哦，对，它可以。那镜子怎么用？它可以拿出来，然后可以转，就是一个全身镜。现在设计都设计这么好。嗯 OK， 好，等于是接近全身镜了。对。然后这边是空的。对。也是可以摆东西的。也是放衣服。然后是抽屉式。是。好 ，OK。有些人会觉得走道是浪费空间、浪费坪数，可是我觉得还不错啦，就是大家的房间都在里面。有跟那个客厅就是隔开来，我觉得还不错。有些的格局是正正方方，然后没有浪费到那个走道。可是问题就是你的门打开，全部都在客厅或餐厅这边，各有各的优缺点。如果刚好朋友在装潢，或者刚好要买新房子的话，可以分享给他们看。好，那我们直接开始。我们先来分享说，像我们这样装潢下来，你总共大概花了多少钱？